别动！让你动了吗？你真是没看着油是吧？你是不是以为我看不着你了？我余光就看到你了。好气！绑这么紧还漏了？可能路上比较颠簸吧。没事，我一会儿我弄完了我去洗手，你在这好好播。哇塞！谢谢你啦。好香！我去，真的好香。你可以闻着这个味儿，然后吃你的健身餐。那这么欠儿的。现在是夜宵。什么夜宵？夜宵时刻。这是咱俩的第2顿饭。没有啊，第3顿早上吃了啊。那也叫吃饭啊？啊。你猜那几分钟我能吃饱吗？但是已经是吃了呀，起码不是空腹啊。谢谢与你常在。可以看看后脑勺吗？慢一点，你把脖子扭一下。后脑勺不太好看。谢谢家。上人了，上人了。怎么了？被判定为直播了是吧？谢谢小灰灰。一边吃夜宵一边看我俩直播，我一边吃夜宵一边给你们直播。啊，这算不算是双向奔赴啊？啊，你这里有只虾。给你嘛，我不要。我帮你把他衣服脱了。谢谢你，雨龙老师，你是最好的老师。雨龙老师，你要不要入镜？你先播着，先播着。那我就放着了。看到你的话就亲亲二牛。看到啦。一会儿满屏这么刷，我看你怎么办。那我只能不停的出屏了。你要撤了，明天早班好，快去吧，早点睡觉。要上班的要上课的赶紧去睡觉了。明天周6，但是还是有很多人上班上学。演员的镜头感呢？在刚刚那一刻没有。眼睫毛怎么这么长？因为是假的。因为眼尾这2个是假的。谢谢鱼龙是最帅的啊！你先吃啊，我去洗下手。这个虾有点太实在了。我的虾比你的虾大，你不觉得吗？大1倍。谢谢苏菲，你们看不到不算啊，那我不管，怪手机屏幕太小了，都怪手机屏幕太小了。哎，我试图舀一勺汤，
结果这是个漏勺，是因为我们身边的漏勺太多了吗？等你过来。怎么了？我刚刚在这边跟大家说话，然后我就想这样舀一勺汤，然后喝一下，结果这是个漏勺。我说是因为我们身边的漏勺太多了吗？哎，谢谢西西，谢谢小食堂。这是叉子，不是勺子。好，这是长得像勺子的叉子。给。谢谢。你们都是漏勺啊！对对对。这啥？不好吃，梨，一点都不甜。主要起到了一个装饰的作用。我看出来。谢谢西西。旁边是谁？旁边是二牛。给大家看看他的饭。过来，我们俩。哎，不行，油，底下有油。我拿我的，我拿边边，然后你拿你的。这是我的饭。这是我的饭。还有个鸡蛋。我吃的冬阴功汤还有打抛饭，猪肉打抛饭。家人们一看我的菜就特别好吃，一点油水都没有。家人们一看我的菜就没有他的好吃，是不是？那我请你吃一口。给你一口吧。不要。对啊，一个减肥，一个增肥。烫。烫。让一会儿吧。把勺子拿走。哦。感觉灭宝的更香一些，没有，玉龙的更香一些。宝宝撒谎长长鼻子哦。戒指的形状是一只小蛇吗？是的。你要觉得我的好吃，你可以偷吃我那个。你别客气，宝宝，我假装看不见。没关系，好东西留给你吃，我不干偷吃的事儿。妈咪说我是猪，我是猪就是猪，是一只小胖猪。谢谢回音。天天吃这么晚了，有没有可能？挂好了。谢谢郭佳佳。你那是什么呀？啥呀？牛肉。肉啊。牛肉，怎么感觉像冻干儿？
我估计可能是冻过的。让大家吃肉，白花花的肉，看着没滋没味的。给你们也吃一口，不能我一个人吃啊。这次大家都已经不想那什么了，有粉丝先吃 ，no no。你看，你看，这绝对冻过。来，梦莲。什么玩意儿？为什么没给我弄饭呢？我给你弄饭，我一个大嘴巴扇死你！我给你弄饭，你我媳妇儿啊！哎，你在部队里，我还给你弄饭，你是不是？你不吃我扣你脸上，你是不是？那你给你媳妇儿点呢？你给你媳妇儿办呢？臭不要脸的！你这打电话跟我说一个。那你不知道啊？有的面面写的羽绒还没有啊，其实还没呢。是因为我化妆了。啊，那我化妆了肯定要白一些。不废话，我看那还有想。啊！我俩在一起多长时间了？行了，不让我跟你说，没别事吧？你要脸不？你还不给你饭吃？你说你要脸不？赶紧给我弟妹点个饭，给端饭吃，快去啊！拜拜。没事，我战友。听出来了。他说：“你为啥咱俩这么多年，你为啥不给我拌饭吃？”我说把饭扣你脸上，我给你拌饭吃。谢谢新泉。气死我了！今天是煮的还是外卖？煮的。于荣老师煮了10个小时，煮的。嗯。谢谢小指。我还记不记得《池浅》那部剧？当然记得呀。那部好看吗？昨天我们直播的时候，于龙不还在说那部我那什么下腰爬行来着，阴暗爬行。嗯，蓝莓。不酸。吃豆子，快吃豆子。切个片。这不饿到一定地步啊，哎，吃不下去。垫垫肚子就行了，毕竟这个点儿了。你们有没有看到他的眼神啊？他真的很渴望我的饭。不可以哦，再这样下去我又要溺爱你喽。
我一口都不会让你吃的。刚刚差点就给你吃了。没事，我就喜欢吃清淡。这个应该有点味儿。黄宇，我是有志气的，不吃嗟来之食。戒指哪里买的？戒指，有人问你戒指哪里买的？今天呢？我骗他成功了。我刚才有那么一瞬间，那个两种味道混合了。真的？很成功，可以。我的脑子这么好骗吗？脑子很好骗的。再吃个青笋吧。看不下去了，我得压一压。出的汗是吧？刚才出去拿快递的时候出汗了。你不嫌它洗衣粉味儿吗？它好歹有点味儿啊，它好歹有味儿啊。也是。吃个彩椒，给大家吃个彩椒。给你吃一点点洋葱。啥玩意儿？洋葱，起码有味儿。完了，这洋葱里面有油。香不香？香，真香。再给大家吃个蘑菇。哎呦，不能浪费。没关系，3秒。没过3秒，甲状细菌没爬上去。是的，他不想给你吃。烦死了！我女儿吵吵要吃夜宵。来，你女儿要吃是吧？给她点一份健身餐，我保证她以后不喜欢吃夜宵了。给她切点什么胡萝卜呀，掰点生菜呀，切点竹笋呐，弄点小西红柿啊，几口她就不乐意了。他会跟你说：“妈妈，我不想吃了，我想睡觉。”于荣老师不喝8+1，但我不喝那玩意儿，他脸红是因为我就那样。他脸比较薄，他脸皮比较薄，然后如果不化妆的情况下呢，就盖不住他脸上那个红血丝，
因为它脸上挺敏感的，所以它会泛红，就像大家晒红了什么高原红啊，就那种差不多。放沙拉酱，那沙拉酱的热量贼高。如果我选择吃沙拉酱，热量那么高，我为什么不吃它好吃的呢？我为啥要拿沙拉酱拌草呢？沙拉酱全是油，沙拉酱热量很高的。我原来特别喜欢吃那个蛋黄酱，自从我知道那个蛋黄酱是怎么做的了，吃不了半点儿。那么大个杯子，这么大的杯子，倒这么高的油，然后放这么点儿的鸡蛋，你可以理解为在喝油。深夜放毒，你也想吃是吧？我给你点菜叶子，还有竹笋。不行，明天吃点好吃的犒劳一下自己。为什么减肥？答案就在这儿，为了吃好吃的。为了把热量放在好吃的上面。你一直吃好吃的，一直吃好吃的，你就会胖啊。对啊，然后你偶尔吃一吃好吃的，然后偶尔控制，均衡一下。别喝了，一会儿没肚子吃饭。你那胃就那么大点儿。你就是喝这个汤不能说话。别说话。我让他加辣了，然后他这个辣里属于比较呛喉咙的那种辣。为啥用手吃啊？因为我们家没有筷子。咩咩不减肥。你放心，我都不是偶尔放纵，我经常放纵。我们家粉丝看我直播的时候，经常能看到我点的大吃大喝的，什么小炒肉啊，什么排骨啊。咋的了？没事啊。凉拌和沙拉哪个热量更高？沙拉。沙拉。但是你只要不加酱，那就是凉拌的热量更高。
咋了？吃累了？吃累了，要不休息一下？差不多了，我也吃饱了，快。休息一下，缓一缓，然后再吃。做几个俯卧撑。是为了让我消化更快吗？怎么了？咬着自己了？他想吃肉，他在怪你，他想吃点有味儿的。他在怪你，你就给我吃这儿，让你自己咬自己。兔子吃的声音一样，这个声音很像吃胡萝卜的声音。因为我那个，它都是生的、脆的，或者是拿水煮一下的，所以嚼起来都是嘎吱嘎吱的。都可以来个纯享版了，大家听着你这个声音，都可以那什么，准备手机屏幕关掉，可以入睡了。催眠。它不是得有个麦吗？我这一口饭咀嚼了70下吗？没有吧？没有，这怎么可能？应该没有吧70下都嚼烂了都。但是刚刚好像真的有人数我嚼了多少下？是不是带麦了？没有。没带麦，那我们也太专业了，真的是搞吃播了。真的没有。就是单纯的收音好，然后再加上他嚼的那个东西，可能我的都是那个你听嘛。我听到的声音超大，就哪怕我把嘴巴闭上，你听。怎么有一只小兔子在我旁边啊？怎么有一只小兔子在我旁边啊？别闹。撸铁是肯定要撸的，你不撸铁的话，形状不好看。而且不光是形状的问题，男生嘛，谁不希望自己力气大一点？请往旁边放一放吧。这个太呛了，应该是那种辣椒精。这个虾我可以吃。可以，你可以把里面那个。其实这个白菜也可以。这个金针菇也可以。这个平菇也可以。这个花蛤不可以。西红柿可以。海鲜不可以，其他的可以。还有丸子、鱼丸，一股洗衣粉味儿，一看就不好吃，一看就不好吃，闻着都不好吃，没兴趣。好硬的嘴啊！好硬的嘴啊！没有兴趣，勾引不了我半点儿。像我这样意志力坚定的诚实可靠小郎君。诚实可靠小郎君。不错不错，诚实可靠小郎君。那都吃了呗，我饱了呀，我吃不下去了，我吃不动了，要不然的话咋了？为什么不吃？会看自己的短剧吗？会，咋不看呢？看得我脸红心跳的，
看得我吃不用。摁你摁，轻点。轻点儿。你看有油吧？哎。OK， 搞定。你怎么这么可爱呀你啊？你你怎么这么可爱呀？龙喝假，我不是真的我都不喝，你别说假的了，你就放个什么飞天茅台，关键是我也不感兴趣。飞天茅台，真。谢谢西山面包。他已经在好好吃饭了，说实话，已经很努力了。哎，已经很努力的好好吃饭了。是化的妆吗？不是，他那个假睫毛和那个眼线都是长出来的，粉底也是长出来的。是的，是的。腮红天生的啊，你开玩笑，啪嚓生出来的带着妆的，你能明白吧？刘海较上没有，一生下来。一生下来我就是斜刘海儿。别人生下来就是小胎毛，我生下来头发已经弄好了，然后后面扎好小揪揪了，就是这样的。绵绵比玉龙小吧？没啊。就我俩长相，包括声音，你一听我就比他小啊。对啊，你这不用看，一看我就比他大呀。你看，我为什么会找他？女大三抱金砖嘛。对啊。我抱3块。这个我们上次都说过了。我刚好。我就是为了抱金砖。对，他就是爱转，跟我在一起特地问了一下我多大，然后知道我比他大3岁之后才决定追求我。人家送礼我咋不谢？我没看见，对不起，谢谢。没想到吧，我还有后手。你以为健身餐就把我搞定了？你怎么还有黄瓜呀？你吃太多了，宝宝。你吃太多了。你视频吃这玩意儿，我倒欠热量。底下那个是什么呀？啊？底下那个是什么呀？那个，我给别人买的。那个黄黄的是什么呀？我给别人买的。谁呀？是不是叫杨一路的那个人？给你吃。是我的。吃完饭再给你。吃完了。你刚才跟我说你吃累了，你没跟我说吃完了。吃完了。我说的吃完了。你说你休息一下。我说的我吃饱了，你没听见。行吧。真的。给。少吃点，特别是你，这本来就上火。黄瓜。我是菠萝。那给你买的。哦。菠萝啦，不是榴莲，榴莲这两天。榴莲最近没少吃。
吃累了我坐正，好好好好好好好，好好好好好，我记住你了，你跟于龙一伙的。啥？说啥？他说吃累了我坐正。不脆。又吃累了，吃了一块儿啊，吃了一口，吃累了。休息一会儿。这衣服有点皱吧？这个衣服就是爱皱。而且有一说一，他不可能给你熨的，这个衣服熨不板正。对，你相信我，他熨不板正。这种应该是属于那种一动就皱的那种。对。能把菠萝送到我这儿吗？好啦，送过去了。你别吃菠萝了，你吃黄瓜。上周出去旅游，脚差点废掉，太累人了。你的旅游跟我们的旅游不一样，我们的旅游是换个地方睡觉。菠萝加酱油没有？他们说你这个衣服像小孕妇。不至于。别诅咒我。好了。看你妈，一言不合掀衣服呢。男的是二婚吗？不是，我这辈子还没结过婚呢。头婚都没结。菠萝蘸酱油吃才不会上火，是吗？没听说过。我也第一次听说啊。但我知道菠萝配泻药肯定不上火。好嘛好嘛。酸吗？菠萝我不知道啊，我也不知道。甜的。刚刚第一块是甜的，这一块有点没味道。我这里弹出于龙有几次婚姻，直播还能弹这玩意儿呢？不知道啊，奇怪。于龙有几次婚姻，我不是跟大家说过吗？差不多跟我结了得有个20多回了，20多回吧。我们俩原来有一个文案，前两天我偷心续约的时候我都想用来着，他不让我用了，因为我们本来就没坚持下来。叫啥呢？叫一搭的时候就是结婚啦，然后二搭的时候就是又结婚啦，然后半夜深手轻轻的时候就是又结婚啦，然后到我身边来的时候就是又结婚啦。然后那天那个偷心契约的时候，我本来想数一下该有又几个又，然后他说不行，太多又了，太多又了。可以尝试火鸡面拌雪糕。
啊？你不想？你要把你的从脑子里拿出去？没有。什么东西啊？那其实雪糕甜甜的，应该就跟那个奶油火鸡面差不多味道吧？有可能。监管搜索又容易指代婚姻。我服了呀！他为啥说我吃黄瓜像傻蛋？你声音留住，你应该出去，你出去，为什么？你声音留着。我给你配音呢。阿呸！哦，啊呜，啊啊啊！哦哦哦哦！喵喵！最像的果然是牛叫声，是吗？不愧是你，不愧是你哈，是不是啊？怎么了？好看，今天妆好看。是吧？没白画，我在那画了得有2个小时，有2个小时吗？没有也差不多了。咋感觉脸不圆了？因为脸不圆了，就是人吧，他的样子是会变的。比如呢，你刚出生的时候是一个样子，你10岁是一个样子，你20岁了有可能又是一个样子，你40、50每一个阶段你有每个阶段的样子，是这样的。然后你胖的是一个样子，你瘦了是一个样子，你年轻是一个样子，你老了又是一个样子，是这样的哦。哇，好棒啊！哇哦！知道啦，彩玲。咩咩，我今天吃了个桃，叫爱你在劫难逃。我们还是那真的把我们俩尬住了。那你逃不掉喽。呀！会挑战更加有难度的戏吗？这个要看本子呀。我倒是也希望会有更加有难度的戏。就对我们来说，会有一些戏，其实就没有那么的有难度，但是，有难度的来了，其实我们是更喜欢的。有一说一，其实就比如说我说简单一点的，对于面宝来说，我以玫瑰随时为公主待命，其实对他来说就是有点难度，啊？是吗？因为他要很多东西不同的情绪啊。其实倒没有那么的，你像我认为啥样呢？就是对你来说是，反倒是在你的舒适区。啊。就比如说你那个古装，
你发挥的很棒，但我会认为那是你的舒适区，但我认为的是玫瑰那个本子很好发挥，是吧？就是因为它剧本写的很好了已经。我认为有难度的本子是哪个？就是需要你去脑补他的成长故事，就是这个人物的很多东西的那种，对我来说是有难度的。就是没写出来的。大量的空白，但是这些东西又用得上的时候，但我们现在不太用得上了。你像那个，我是觉得那种戏就是每一个，就包括每一个哭的情绪，但是都是很正常的，就是你是一个人的正常情绪，而且是你这个角色，就是沈迪路这个人，他会有的东西，并不是那些莫名其妙的东西，莫名其妙的东西才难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咱俩最难演的其实就是那个剧情，是要这么唠的话，其实最难的就是他了。感觉眼睛不一样了。对啊，他今天画的我今天画的眼妆不一样，都不一样了。他还问我哪里不一样了，我也说，反正看上去确实不一样了。具体哪里不一样了，我也说不上来。一直卷舌头啊，不是，刚才那个黄瓜皮啥的在我牙上呢，我把它舔下来。这个答案你满意吗？这是真实答案。今天我生日，能跟我说声生日快乐？生日快乐！滚太快了，我没看见 ID。今天生日的宝宝生日快乐。那个刷屏的那个我不会跳舞，别说来财了，来啥我都不会跳。啊，别激动，别说来财，你来啥我都不会跳。跳舞这个可以来财，来财可以，但是可以跳不行。依旧很美。我们再过几分钟下，过6分钟吧。怎么样？ OK。为什么三三这门熟成什么玩意儿？不知道。我听不懂他说什么。你们俩脸色一黑一白，很正常，太正常了。光也在我这边。不是，这不重要。我一个男的跟一个女的一样白，你觉得正常不？倒不是没有，那玩意儿太少了呀。这是李子柒吗？啊，不是，不是。文哥来套军体拳，哎，那我都得回忆一下了，我天哪！你现在让我来个连贯动作，我可能打不下来，太久没打了。很喜欢看你们俩的短剧，谢谢谢谢。皮儿薄，对我皮儿确实薄。对，皮儿薄。我是17。直播可以不可以？我以后也想拍戏，会不会很难呢？会，这一行难。而且说实话啊，这个你能不能拍戏，或者是你拍的怎么样啊？有的时候往往还真不一定取决于你的演技有多好，它只是你成功的一小部分，你敢信？但这是实话。能占到你成功的一半都了不得了。
这里面因素太多太多。明天还直播吗？明天应该不会吧？明天应该不会。应该也许不，有可能不会。我觉得明天大概率不会。明天赶路呢。明天赶路，赶完路以后半夜了，风尘仆仆的。洗洗清浅。定妆吧，定妆还得看啥情况。嘿嘿。我们大王那是指不定，这完全指不定。大王的心情有的时候就忽高忽低。大王的心情不太稳定。你们就想嘛，这很稳定，非常稳定。你这么想，你们这个直播间这么多人，大部分都是女生。你说你们那个月那几天的时候，那个激素一紊乱，你们稳不稳定？你想想，你们那心情稳不稳定？是不是？不稳定，它就是一种相对的稳定，就没毛病。他要是有个女的，她每个月她那几天，她都依然的很稳定，那是一件多么可怕的事情。那就很不稳定了，那可能就不被激素控制呗。我就是被激素控制一下。小手枪差点又上来。小手枪已经在底下蠢蠢欲动。说到小手枪啊，咱家有一些人啊，就是可能我知道啊，98%、99%的人都能分得清，但是总有1%、2%的人会理解不清。首先，猪猪是我们2个的好朋友，其次，人家发信息半夜分享美食是发在我们的那个群里边。然后我的手机没有关声音而已，不要过度解读。是的，我知道有的人是理解错了，但是真的会被拿一些黑粉拿去说事儿。曾经被我拉黑过的一个黑粉，他就跑到猪猪那儿去找事儿去了。就这种人啊，我们不要去学习他啊，也跟不明所以的人，就是不知道咋回事的人说一声，我是我们群里的，好不好？别闹，别瞎闹。而且还是那句话，就算私聊也很正常啊。为什么要这么在意这个东西啊？不要把事情想得像短剧一样复杂，好不好？就生活当中，我们不是生活在短剧里面，好不好？哎呀，真的有一种就是那种什么各种剧本的那种。我宁愿相信大家真的是短剧看多了，好不好？想的有点跑偏。差不多了，整点儿下。整点儿。没有啊，10分整嘛。现在09嘛。对，再说一遍，小祖宗24号上线，玄门小祖宗修仙回来了。24号在 Red 国上线，大家记得去看哦。拜拜。怎么还没到？我感觉到了，你一直在盯着那个0.9。对啊，我很着急。马上。快去睡觉吧，大家。到10了，到10。拜拜，快去睡觉吧，拜拜。